存，一念又删了魔魂，只一念愿随你化骨分身，天地间风吹落雪无痕，日月只是因命而生。宇文道兄，你们教出来这个徒弟，酒也不喝，肉也不吃，就爱喝那淡出鸟的碧螺春茶，和姑苏玄妙观的花椒神君一个德行。哎，我实在是待不下去了。看来，你带的酒差不多喝完了吧？哎，你怎么知道？你来与我道别，那应该就是美酒了。新巷子不出青玉潭，却知天下事。你天天待在这镇天涯，怕也快赶上那个算命的了。也或许是你要回峨眉陪伴你的阮香温。什么？小狐狸他。替我保护好小狐狸。我们走。你名气呢？你不是要我们见识你的厉害吗？你不是要我们赶紧逃吗？我们不是好惹的。你个采花贼，呸！还敢跟差爷嘴硬？让你尝尝我巨象帮的拳脚！风多，竟然落得如此田地！住手！这荒山野岭还有这等姿色小娘子啊？今儿巧了，这不是金陵遇到的那个什么门派的小妮子？哎，怎么竟是熟人啊？哎，看着是很面熟啊。想起来了，就是打你求饶的点苍派那个。哎，你闭嘴！看我怎么收拾他！两位差大哥，你们应该抓他。哎呦，你们不是一伙的呀？我点苍派怎么可能与采花贼一伙？差大哥，我本就寻思着明日将他送到官府，没想到偶遇二位为民除害，那我就将这采花贼交给两位差大哥了。会不会有诈呀？哎，谅他也不敢诓到五虎门和官府头上。
这下可算收工了。哎，不行，小姨，县太爷给我们的任务是两个，抓到一个今儿就休息了，你要再想办法抓第二个。不不不，普通的逃犯需要两个，但是如果我们抓到的是县里第一通缉犯独臂悍匪刘大刀，你说县太爷他……那县太爷肯定更高兴，说不定会重赏咱哥俩。嗯，所以什么？这采花贼又不是刘大刀。哎呀，我说你怎么就那么笨呢？这采花贼也是独臂嘛，把他砍了，把脸皮磨没了。我说他是刘大刀，他就是刘大刀。哎，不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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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独臂悍匪刘大刀是左臂没了，这采花贼是右臂没了。你给我闭嘴！哪儿那么多废话？我们把他头反过来缝上，不就右臂变左臂了吗？这都行？咦，好像是挺合理的。就是嘛，县太爷自己都想快些了了这事儿，知府大人也给了他期限嘛。哦，是啊，大家都不好过，就这么办。嗯。我听不下去了，你们怎么可以这样王法背离？天道何在？哎呀，呀呵，你管这么多干啥？小姑娘，这的确是个重犯，我们这是为民除害呢。哼，采花贼就是采花贼，为什么他就是独臂悍匪刘大刀了呢？你怎么就那么死心眼儿呢？一样拉去砍头，有什么区别？不行，采花贼就要按照采花贼来审，害了哪家姑娘，有苦主来给个交代。你们这么张冠李戴的去顶替另外一个悍匪，那被害的苦主们何时可以伸冤？那悍匪岂不是依旧逍遥法外？哎，这小姑娘说的也有道理。有你个头啊！你这猪脑袋不好使吗？要听他的，咱们明儿还得继续翻山越岭去抓其他逃犯，累都累死了。哦，不行，我不答应。你这是自讨苦吃，干脆今儿抓两个逃犯，一个独臂悍匪刘大刀，一个杀人贼女鲍子音。哦，懂了懂了，把他头发剃了。他就是那个通缉犯贼尼姑。你好好好，学的倒是挺快啊。可他是典藏的。你以为这一年我的功夫没有精进吗？何况他今天没有佩剑。动手。呀，白虎水军向万军。师尊，掌门之位真的这么重要吗？别让你师尊难堪了。徒儿不敢，师尊再造之恩胜过父母，徒儿只是不忍我派。别说了。偷袭这般下作之举，欺师灭祖，吃里扒外之辈，也敢说别人卑鄙？青莲，住口！哼，孰子生来会打洞，这种师祖，自然教出吃里扒外的徒弟。你闭嘴！有本事现身！玄阴归。
师尊，我没事。幸好我的剑也没事。紫阴鬼母，几百年未见了。汝等虚伪小人，不见也罢。哼，何以对我徒儿钟鸣赶尽杀绝？哼，勾结玄门伤我弟子，还毁我师尊肉身，此仇不共戴天，我恨不得生啖其肉，挫骨扬灰。你别假装不知道，魔道各派自行修炼，互不干涉。昔年那幽冥老儿放过天煞宫，被我家血煞师尊打发了回去，未曾想藏名此地不识时务，竟引着玄门再犯我天煞宫，毁我修炼宝煞师囊，坏我死生契阔阵。宝煞师囊，死生契阔，竟连你竟然……我能屠了倾城，同样能扫平你藏名山。既然你装傻，那就休怪我屠戮同道。血珠，化血珠竟逆炼大成，退避北正，快！不好！你的高徒怎不去相认？以这残破之躯，我又有何面目再回天煞宫？青莲执掌天煞宫仅仅有条，况其修为已胜现在的我多矣，不认也罢，也罢。雪乡藏冷焰，月影尽书烧，你这小徒当年见过，真的是惹人怜爱。未曾想今日竟连那宝煞师囊成了活死人。何以执着至此？你那肉身怕是他重塑了百年，如今被藏名山那小子毁了，竟要荡平藏名山，如此大动干戈，以命相搏，莫非只于一念，必将受困于一念？这鬼圣大师于他而言岂是好惹的？不过这一片痴情真是令人羡艳。我离我三丈之外。师尊，这是什么邪门毒法？凝血苍穹阵，以天煞宫至圣法宝化血珠为引，收用活物精血与灵魂差气，一旦发动，阵内便形成血皇地煞，形魂受制于血无池中，再无出头之日。涌进血无池。钟明，你为什么与玄门纠缠？救回了那个玄门女弟子吗？师尊，我不忙辩解，先度过这一劫吧。鬼怒天煞，妄为极善，血凝苍穹，如烟灭尽。这几世追寻的信念，是要守护的诺言，共赴这一场今世的波澜。给我参透这道心的眼，让我超脱这红尘的牵绊。天地无与我为相离相恋，尘世有
是魔是仙，不过一念之间。